开始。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台大医院张尚纯医师。自从武汉肺炎疫情发生以来，许多人为了你我的健康，配合政府居家隔离或居家检疫的防疫措施，而被限缩了行动自由。我们不应该害怕或排斥这些配合的人，要多给他们一些支持与鼓励。同时也提醒居家隔离或居家检疫的民众，请配合政府的规定，确实做好与外界隔离，以保障周遭亲友与社区的安全，也免得受到处罚。不管疫情如何变化，大家都要有正确正向的态度，不要彼此贴标签。我们要互相包容，互相协助，才可以守护台湾的健康。分享成功的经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那一种满载而归的感觉是令人很兴奋的。富裕人生邀请您一同加入硬料华尔街。大家好，欢迎再次收看硬料华尔街。那节目一开始，我们先来分享一下这一篇的新闻报道。他说现在美国医院的护士哦全部崩溃了，新冠病患哦送进抢救病房之后呢，出来就是一具尸体。因为现在重症的人越来越多，美国第三波新冠肺炎疫情大爆炸，现在医院呢已经下令缩短抢救的流程，就是说一旦被送进这个所谓的地窖进行抢救的话，他要进行三轮的 CPR 抢救，一轮大概两分钟，三轮大概六分钟。做完三轮六分钟之后，没有起色，就是宣判死刑，代表这个人已经离开人世了。所以我说各位，你现在很难想象美国的疫情，欧洲的疫情到底有多严重，整个医院的状况是怎么样，这一些的压力它一定会去促使 FDA 去缩短对于新冠肺炎有用的药物或者是疫苗它的一个审查时间，懂我意思吗？所以在这个里面有一些股票被错杀的时候，当你没有信心没有希望的时候，王老师我都在。我跟各位讲的生华科，我相信今天不用我再多讲了。有没有利多？没有利多。为什么会涨停？昨天有多少人打电话进来？当昨天的生华科创下近期一个波段新低点的时候，你知道有多少的观众朋友打电话来鼎业投顾找王老师？有的说，老师啊，我看来看去啊，只有你最诚恳最负责，别的老师啊涨的时候就跟我说哇生华科恭喜，跌的时候呢找不到人，节目上也不敢讲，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在涨的过程里面，300块的时候跟我讲说会到400会到500，现在呢跌下来的都不敢讲，对不对？我说这个就是人性，那我也 不方便在这里去批评什么，我做我自己的。当昨天的生华科因为疫苗两个疫苗啊横空出世，我说它一定对它有一些影响，可是大家都搞不清楚疫苗跟新药有冲突吗？
未来这个药一定要存在，它会变得一个，就是说你不管疫情有没有控制住，它都需要备用，因为疫苗不是百分之百，有人得的话怎么办？所以这个是救命丸哦。而且这个病毒它的传染力是非常非常强的，我跟各位讲哦，未来一二十年之内新冠肺炎哦一定会持续干扰的人类。但如果说可以把它变成感冒药的话呢，那就很简单了嘛。你像疫苗你还要什么低温运送，辉瑞的要70度，对不对？啊，另外一家的也要冰在冰箱，冷链技术全世界没有那么发达哎。但是如果说今天可以把它变成一个胶囊，跟感冒药一样，我开始授权各国，你只要有这个技术的可以做胶囊药的技术的厂商，我全部授权让你做，问题就解决了嘛。所以我昨天我在跟各位讲的时候，各位你们是怎么样听不下去的，我当然知道。但今天你回头想想看，王老师讲的话有没有，你又可以再度印证。我请问大家，昨天生华科到这里的时候谁敢跟你讲？一堆人乱成一团，为什么我要跳出来？昨天你知道有多少电话打电话进来吗？我现在还知道原来生华科这么多人有，全市场好多人都跟我讲说啊，哪个老师带他买的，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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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大堆。我跟各位讲，听我的就对了，我不会让你失望哦。今天我请问大家，生华科有没有什么利多？请问你有没有什么利多？你翻遍所有的这个财经新闻也好，我请问大家，今天生华科有什么利多？没有利多。那为什么会涨停板？我跟各位讲，这就团结力量大，团结力量大，你知道吗？我点到为止哦。我告诉大家，找不到利多的涨停板才是最棒的，你懂我这个意思吗？今天没有任何原因，它就是涨停板，好还是不好？当然好啊，找不到利多的涨停板才是最棒的。这个里面你说有没有人在？有没有人在里面？我有办法从七月这个地方跟各位头次分享，拉回到19，请大家不要再乱杀了，准备要开始狂喷了，最后飙到300、309，在309过300的时候，我在节目上我跟各位讲，过300就是全部清一趟，对不对？跌到昨天这个地方，全市场又开始恐慌了。我说你交给我，我有傻吗？各位，我今天跟各位讲，不是我多厉害，而是我今天我做一个老师，各位你不了解我后面到底带的是多少的会员朋友，我后面代表的是多少的资金，压力很大，没有错。但是我不能够因为它跌，我就在节目上就跟各位讲说啊，对不对？砍一砍啊，再见了，或不讲。因为你们的心情我都要顾虑到，今天涨停板，对吧？那你知道怎么做了？我跟你讲，你今天就可以获利了啦，你今天就赚钱了，对不对？今天有利多吗？有没有利多？什么时候会公告利多？等他拉一大段的时候，就像这家股票也是一样啊。前几天在涨，6576的益达，这些生技股啊，前几天在涨。你知道原因吗？都不知道原因，但今天直接跳空，为什么？因为跟你公告，前列腺癌的药物授权金$800万，消息一公告就是跳空。那我请问大家，这个有没有利多？这个今天有没有利多？没有任何利多。那为什么会涨停板？所以我请你坚持，一定有我的用意，好不好？这一次疫苗出来打乱了他原本的这一段攻势，我早就跟你讲了，11月份的生华科会非常精彩。为什么我跟各位讲我要加差班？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你知道吗？
你以为哦，生化科买了，对，一直涨停板，一涨停板，对不对？都不需要王老师。我讲了，我希望你不需要我，包括今天涨停板，我也讲你根本不需要我，我也很开心你不需要我，对不对？但现实状况是怎么样？它没有那么简单嘛，它是一匹黑马，但要怎么驾驭它？你驾驭好的，它就是千里马。你驾驭不好的，你骑在他身上甩下来，你就是重伤。我这个比喻很贴切吧？他的习性就是这个样子嘛。从过去119到309这个阶段，我请问大家，他有那么乖乖听话吗？他不是乖乖听话的股票，你必须要驾驭他，他才有办法乖乖听话。所以当你老师请你杀在这个地方的时候，我昨天我在节目上怎么讲，卖在这里一定后悔，不出一天，今天马上后悔，对不对？这差很多钱的，各位，这个差很多钱的。你随便五十张，各位，今天就差了100万。这一档股票到底该怎么做？我已经跟各位讲了，我十月份这个阶段我就跟你预告了，十一月份升华科是超级大的价差，你要跟着我做价差班嘛？你自己不要在那边乱买，不要在那边偷偷买。我请你买你就全力买进，我请你卖就全力卖出，你唯有这么做，这一档股票你才有办法驾驭好啊。今天的涨停板是一天两天三天，还是说涨到三天之后消息公告它就一路上去了？我也希望是这种模式，这种模式你就不需要我了。我也祝各位大赚，不管你是看我节目看其他老师节目或其他老师叫你买的，你昨天找不到人了，今天呢或许你又找到人了。但王老师要表达的是什么？王老师要表达的是我看好的股票，我请大家你不要看节目这边乱做，你要得到我的讯息，跟着我一起来，不然的话这样股票你很容易就追高杀低。它是一匹千里马，但你没有驾驭之前它就是一匹超级的野马，你驾驭不了它，你很容易从它背上摔下来。昨天跌到这个地方，我请问各位，你看这张字卡，这昨天节目的画面，全中华民国哪一个分析师有做升华科的？过去跟你讲升华科的，涨停板跟你讲升华科，涨大涨跟你讲升华科，到昨天有谁跟你讲升华科？有的时候，投资朋友，你们在找什么？不是在找那个啊，买完股票很准的、啊，一路飙一路飙的老师。这是一种怎么样不可能的事情。做股票大家都知道难免会遇到震荡，你要找的是一个怎么样经得起波动的老师嘛？不是，不要说涨就看好，跌了就看坏，对吧？我请问大家，我的看法有没有改变？我已经跟你讲了11月份超级大的价差嘛，你该调节要先调节，拉回才有资金买嘛，对不对？安心交给我，我会找到好的股票带各位上车。那我请你卖的时候你就卖，请你买的时候就用力买。有问题欢迎大家双向沟通，打电话给我，我会跟各位讲说该怎么办，自己不要在那边睡不着觉，你跟我聊一聊，你心里会比较舒坦嘛，对吧？啊，股票真的涨上来了就是开心，而不是股票跌下来你杀完了，今天你看到升华科是厌恶的。我为什么会杀在昨天那个地方？我老师为什么要请我把升华科卡在昨天那个地方？对不对？还有人，这个有一些同业啊，我也是听来的、啊，有一些投资人打电话过去哦、啊，升华科啊，不要碰啊，会跌到80块啊，赶快砍一砍，你把它卖一卖啊，你加入我的老师啊，我老师来带你做。昨天很多人回报是这个样子，今天的升华科呢，你看得很清楚、啊，我跟你讲有没有利多？有没有利多？完全没有利多。为什么我昨天我在节目上我花了那么长的时间，我也不送各位新的股票，我就说你有升华科你来找我。我今天要展现的是什么？我今天要展现的是我当我把所有有升华的投资朋友聚集在一起的时候，这根涨停板我有没有安了你的心？你不要问我说升华科老师你到底知道什么，你到底知道这个里面的作手他怎么做的？
我告诉大家，你跟着我做就对了。这一档股票，我跟各位讲，如果这个药是没有效的，我早就放弃它了。这个药到底有没有效？你们自己慢慢看。宋念台博士哦，他是一个在业界来讲啊，很厉害的一个人物。在整个这个新药里面，不只是生华科研究报告而已，国外也有一两家，它的一个药物的那种相似度哦，跟生华科是很像的，都出报告证实是可以有效抑制新冠肺炎。我点到为止，好不好？后面到底有什么利多？我跟各位讲，你真的不觉得很奇怪吗？今天没有任何利多哎、欸。王老师昨天在节目上花了大概大半集的时间跟你讲生华科之后，今天生华科就亮灯涨停板了。到底该怎么做？明天就结束了吗？还说这一次他会连飙好几根，然后突然公告利多再喷一段？我当然也希望是这种模式啊，但我跟你讲没有那么简单，好不好？把电话拨通，跟着我来做，安心交给我就对了。好，生华科没兴趣的，对科技股比较有兴趣的，我最近节目上一直在跟各位明示哪一档股票，我已经跟你讲了，郭明奇出报告他已经下不去了。我不是今天才跟各位讲，今天涨了19块钱价差。在此之前我就已经明示大家了，很多人在等我说，老师啊，我习惯你要送我字卡，然后呢我再去买，对不对？好，那我送你字卡，我请大家扫描 QR code， 我说小心狂喷哪一档股票，3406郁金光，什么时候跟各位讲的？11月13号，我送给大家，对不对？来，11月13号在哪里？这个地方。早在前面这个理由，我就已经公开跟各位讲了，郁金光一定会拉。好，我们这边都不要算了，好不好？我们从正式送你字卡这边开始算，最低多少？580，今天多少？612，有没有价差？小心哦！你慢慢看，你慢慢看，好不好？好，这是高价的部分。那你说低价，老师啊，有什么股票可以留意一下？低价其实最近来讲，有一档股票我是最懊悔的，这叫2615的万海。我当时知道讯息内容的时候，消息内容的时候是在这个地方，但我这档我没有全面较劲哦。有买的，清代有买的，应该这边就跑掉了，因为当时他说啊，这档股票万海哦，在20几块的时候，就是20块不到，20块附近的时候，说会涨到40块，我也只是笑笑而已。但现在来看呢，好像真的哦。我被我这个朋友啊吐槽死了，叫你对不对？用力的买，你不买，今天懊悔了吧？其实坦白讲，今天蛮懊悔的、哦。这里才20几块，20块出头，这边36块，这种股票200多亿，我当下的想法是怎么样？有10%就不错了，谁知道后面那么飙？那今天呢，又有一个消息，说什么？说132的国桥，我大概整理一下。2017年、2018年，它的 EPS 是3.64跟3.26元。那当年度的净值呢，它是小于这个目前哦第三季27.83。那预估今年的净值呢，会到多少？提升到29.5。那两年的股价最高是多少？最高是35.15。现在的国桥股价多少？股价大概24块左右。今年的国桥它的获利哦，以目前来看哦，我们来看看1312国桥目前的获利来看呢，前三季已经是2.34元，
去年一整年是 2.27， 前三季已经怎么样赚赢去年一整年，第四季、有人认为呢大概是1.6块左右，那你这样算算呢应该是4块跑不掉。好，那也就是说之前呢那两年赚 3.64 赚 3.26 的时候股价是 35.15， 现在呢如果今年赚到4块的话，假设啦现在股价多少，24块，24块到35块之间会不会到，我不知道，你慢慢看、只是说这一档股票如果是按照历史经验来看的话有这个机会，所以你要做大波段的、你要那种低价好进好出大量的、我说这档股票后面你慢慢看，有拉回你要注意一下好不好，这是我给大家的一个建议，你参考好不好。那有什么股票是在农历年之前可以大涨一大段的？现在这个行情你很看得很清楚了，资金全部进来持续在飙涨，那接下来到底有什么股票是可以让你赚很大一笔的？我希望大家今天来买这两个标的，你今天扫描我的 QR code 我就跟你讲哦，这是哪一档股票。我跟各位讲哦，你要买宾士的、你要换车的、好好的重压这一档，这一档适合单股重压，资金大的我跟各位讲你这档给它压下去，你要换 G Class 哦，不是梦。资金小的你要换 S Class 哦，也不是梦。但重点在于你要敢压，你不要觉得不可能。假设今年啊我这个敢坚持到最后、我很多客户要换两台换三台都不是问题，懂我意思吗？所以未来在农历年之前一定有一些股票会狂飙，包括生华科对不对，你说今年它怎么飙119飙到309，未来有没有这样的股票？绝对有，今天就在这个地方，这个大波段的股票我欢迎大家直接扫描 QR code， 扫描进去之后留下你的电话姓名，因为这张股票我要请专人打电话给你，我不想乱了他的筹码，所以我不想直接、你扫完之后就直接秀在那个上面，因为很多人会转截截图之后呢然后去每个社群、开始分享，我跟你讲筹码一定乱，筹码一定乱，乱了就不会涨了。所以今天这张股票我讲了我要保护他的筹码，你扫描 QR code 之后呢务必留下你的电话跟姓名，我们来联络你，请你买这档股票，用力买，懂我意思吗？我要跟你讲这是哪一档股票，到底哪一档标的接下来呢你买到赚到之后在农历年之前可以换一台 G Class 或者是 S Class， 到底是哪一台哪一档股票，直接扫描，扫描之后完成步骤，这一档接下来会让你赚很多钱的股票直接送给各位。168第四季冲刺班，最好的时代，最佳的时机，让您动足先机，全盘掌握。冲刺专线02-8511-3366，02-8511-3366，鼎业投顾。投资这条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
帮您避开投资陷阱，制胜关键。鼎业专业操盘团队为您掌握。鼎业投顾02-8511-3366。收看全球财经台，除了家中有线电视之外，您还可以这么做：一、下载手机 APP， 随时随处直播选播，走到哪里都能看；二、网路影音平台 YouTube， 能上网就能看，而且免费。改变收视习惯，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分享成功的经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那一种满载而归的感觉是令人很兴奋的。富裕人生邀请您一同加入应亮华尔街。欢迎再回到节目的现场，各位，外资已经开始归队。在农历年之前，外资归队的情况之下，它一定会有更大的行情，好好把握住这段的行情。接下来这档大波段的股票，我在我的 QR Code 里面，我会跟各位讲，用力扫描就对了。要买宾士的跟我来，各位，这台要500多万，对吧？这台也要400万，直接扫描。资金大的，我跟各位讲，要拼这个不是问题哦。买宾士跟我来，这一档股票，手机直接扫描，按照里面步骤去做。做完之后呢，这档股票我们会告诉大家，好不好？我们明天节目同一时间再见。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168第四季冲刺班，最好的时代，最佳的时机，让您动足先机，全盘掌握。冲刺专线02-8511-3366，02-8511-3366，鼎业投顾。投资这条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